在浙江嘉兴，我遇见小桥流水般的花中江南。这里是蒲院古镇，景区内水桥密布，大运河穿镇而过，至今仍保留着水陆并行、河街相邻、临河筑阁的江南水乡风貌。老街两侧的宋代建筑群飞檐斗拱，尽显江南风情。富芳团原是古镇的主要景点之一，亭台楼阁高低错落，意境十足，非常适合穿汉服拍照。夜晚的古镇有着和白天不一样的美，坐一坐江南特有的摇橹船，感受一下水乡小镇的慢生活，别有一番韵味。夜幕下的长街宋叶焕发宋韵风雅，市井摊位聚拢浓浓烟火气，漫步在古风古韵的街道上，闻古音，赏演绎，让人仿佛置身于宋朝的繁华市井之中。如果你也向往江南，不妨去一次蒲院古镇吧。